芊芊啊，愛記起贊購、起訂閱、起刷介紹給你所有的朋友哦。大家好，我是美食碎芊芊，我們現在正在高雄。因为最近呢，很多团体都会来高雄表演，所以我这次找了很多我自己存在標籤上還沒有吃過，但是很適合來看演唱會的時候可以吃的店。我們跟着我一起來解鎖吧。然後順便給大家看一下，今天太陽不是很大嗎？這是安奈曬推出的《玩具總動員》角色配件，是不是很可愛？而且補防曬非常的方便哦。有 Q 吧？我準備高雄。来，我現在早上6點半，第一件事情呢到高雄，但是因為我們今天是白天特輯，所以要來吃早餐。它這間呢叫阿中米粉湯，它晚上是大胖豬油拌麵，然後他們兩個就是共用一個轉角。那首先呢，小卷米粉湯，要不要來個乾麵？我跟大家說，好，沒什麼事，就是這樣。來喲，我的餐點，現在還差魚腸還沒上。但首先呢，哎呦，你看這個滿到不行，真是快樂。我跟你講，現在因為一大早，因為我們是6點半要來這間，為什麼要那麼早呢？因為我點了它的魚腸跟它的魚杯，那個就是限量的，限量總是會特別吸引人，尤其是吃的。先來喝一口這個小卷米粉湯。哦，哇哇！老闆，你要不要去搜尋一下台通的晨晨？你們真的長得很像。好，我有看過啊。真的很像，我拜託大家來的時候認真的看一下。哇，這湯清美鮮甜，太好喝了。早上來一碗，整個胃都暖起來了。大骨的湯底，它加了一點胡椒鹽，油蔥酥下去提味，剛剛好。小卷米粉湯裡面的料很多耶。然後呢，它的虱目魚其實有水煮的跟炸的2種形式，我忍不住都點了。自從拍完《請世界吃桌》之後，才知道原來虱目魚無骨這件事有多難得。所以我現在就是自從自己有實際去去骨之後，現在對着虱目魚都抱持着一個感恩的心，感謝有你。所以哇喲，而且虱目魚多特別好吃。他給的這個配水煮虱目魚的醬很酷哎，有種很古早味的 feel。哇，等下，哎呦，不急嘞。哇，因為虱目魚本身那個油脂的香氣就是很厚實、很豐腴，吃了之後整個感覺就對了。一大早，它還是有小刺哦，大家吃的時候還是要注意，在不？它的醬它是加薑絲，然後吃起來讓我有點想到古早味的番茄。哇，然後可以直接把它清盤了。點這麼多虱目魚，完全就是為了補充蛋白質，不是我貪吃。小時候都不會點虱目魚因為小時候都會覺得虱目魚好貴，長大之後才懂它為什麼貴。你喜歡吃虱目魚嗎？超愛，我也是超愛。那怎麼辦？首先我要從哪一個開始吃起呢？我先吃這個好了，這個是炸虱目魚柳，一下子看覺得好像蝦子。我覺得它整體的概念有一點點像英國那種炸魚薯條，因為它也是這種條狀式。因為它這個魚柳是比較沒那麼肥的地方，所以吃起來是大胖乾爽的。這魚肉吃起來其實比較扎實的。來吃一下炸魚皮，然後加一點薑絲。我這個就是耶，可以給它一個特。炸魚皮很好吃哎，它有那個油脂香，炸過之後就會把那個油脂收起來，一咬下去之後就在你的嘴巴裡面炸開，很棒哎，完全沒有車感，我喜歡。我真的覺得今天好像比較大碗，這是小碗的。早上吃這些會不會太幸福啊？我們剛剛吃水煮，現在來換炸的。我吃虱目魚最喜歡魚肚，因為那個油脂是最肥美的。你看切開，熊不耶，我切得真醜。我跟大家說。那來的時候可以請他們胡椒鹽稍微下手輕一點點，因為他們胡椒鹽其實都撒蠻多的。炸物真的是一定要馬上吃，因為它跟水煮的風格其實完全不一樣。因為水煮它是你吃的時候你會感受到它鮮美，可是炸過之後的油脂是會在你嘴巴裡面砰的那種感覺，完全呈現的方式不一樣。有可能它外面有炸皮，所以它那個油脂感是更直接的。
說到煎的、水煮的跟這種炸的，大家比較喜歡哪一個？我都喜歡，跟廢話。哦，你有看到那個油香虱目魚的水碟街？上次還有人問我說，你吃虱目魚會把中間那個地方去掉嗎？不會，那個是最好吃的。還是我跟虱目魚結婚好了。哇，這樣要比較，等一下我想一下啊，虱目魚跟鮭魚，我也會選虱目魚哎。大家會選哪一個？我們來試試看魚腸。魚腸跟魚背其實算是我們這一次的重點項目。他們的魚腸是炸魚腸，我自己私心是蠻喜歡的。哦，跟它一流一回，有沒有？太香了！它外面是用酥皮嘛，这種炸的，所以你在吃的時候外面酥脆，你一咬下去之後，裡面那個魚腸跟魚乾，它的口感也比得衝起來。哦，好下酒哦！早餐下什麼酒？但這個真的很下酒，這個味道。它這個內臟迷人的就是在這。通常每一間店啊，如果有賣魚腸，都會很快就賣完的。菜單上會有的，你很少可以點得到。你一定要第一輪，像我們這種招錢要講幾次。這些魚腸對我來說還有一個很加分的地方是，我知道蠻多魚腸容易煮到有點超回答，然後就會变得更苦。我覺得這間的魚腸處理得很好。再來是魚背，它這個是虱目魚背。我覺得這間老闆很酷的一點是，他把虱目魚用得淋漓盡致。去掉魚骨，他就拿來炸，先這樣子把它用開。謝謝。好，就給我演呢，冲過來。你們這是不是要點多少？它的炸魚骨啊，吃起來味道是達香的，而且它這个你可以享受到一個蹭的樂趣，然後是你在啃東西、看電視，然後在蹭米干的那種，主要就是蹭這件事情。那我們外場加點的小卷，我來吃吃看。可以點呢，熟度剛剛好，你吃得到有點滑 Q 脆。來認真的吃我的小卷米粉湯。它的這一碗呢，它味道其實雖然不重，可是那種鮮美感很出來耶。然後米粉吃起來很脆 Q。吃完了這間阿中虱目魚，有一種早上跟着高雄人一起吃早餐的感覺。我私心覺得我點的這些我都蠻喜歡的。如果只能挑一個小菜的話，我好愛它的魚腸跟小卷。小卷在畫面外，因為我們剛剛就是默默的又加點了。我覺得小卷也好吃。它的炸魚腸，我覺得酥度跟香度剛剛好。其他的每個品項其實味道也都還不錯。像炸虱目魚我也很喜歡，不過它虱目魚會有一些小刺，所以大家吃的時候還是要稍微注意一下。然後小卷米粉湯鮮，大家來的時候順便注意看一下，因為這邊的老闆。我不確定是不是老闆，長得真的很像台東的晨晨，下次來還會想再吃。哎，吃完的心情很好，下一間 ，Go Go！ 侯記底家，下一間侯記呢，我之前有吃過，我自己私心是蠻喜歡的，這次呢要來認真好好拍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啊，天氣真好，天氣真好，這角度看起來很怪。來了，接下來這件是侯記鴨肉飯。我剛剛在翻了一下，我上次來吃的照片，已經是2023年的事情了。然後我私心非常喜歡這間鴨肉飯的其中一個點，是因為它是純粹鴨油，而且它這間的內用環境啊，我第一次來吃的時候就發現它非常的乾淨，而且裡面有冷氣，推。然後給大家看一下它的鴨肉飯，它旁邊會附筍絲。我自己呢，其實吃滷肉飯是不攪派的，可是其實吃鴨肉飯我會稍微攪拌一下。哇，好香！來用藕哎，太好吃了。它的那個鴨油它是乾爽派的，所以你仔細看一下，它其實你在吃的時候，它下面不太會有那個油積在下面，因為鴨油它的味道會比較豐腴一點點，它本身的那個鴨油也有做一些調味，所以是鹹鹹的剛剛好，但是好像可以再多一點點，很好吃。然後我們來吹看它的鴨肉，它有原味跟煙燻的，我點的是它的原味的口味跟一點點。它是清甜派的鴨肉，吃起來還是比較扎實，但是不會柴的那一種，所以咬的时候還帶有一點點汁會慢慢滲出來。就是它的切片也不錯，但是我覺得這個切成絲條的粗汁的程度不是我個人的口味，但是它真的是扎實不柴，因為我覺得鴨肉其實很容易很柴。我來吃看呱呱，它的呱呱真的不會很鹹哎。我們來吃看它的鴨血。
很好吃啊。因為我個人對鴨血比較還好，因為它的鴨血軟 Q， 米粒感重，可是存在感沒有到突兀。鴨血博士，鴨血好吃哎，我覺得要加薑吃，要加醬油。它有當歸味，這個很推薦加點。既然都講到它米血有當歸味，我們來喝一下它的當歸湯好了。哦，你看這個整隻腿，就大隻的呢。不要拿太高，因為我今天穿白色衣服。哇，它味道非常的厚實，可是是圓潤的那一種，很香哎，這個好喝。我本來在想說，因為厚實有時候油膩感就會太重，可它完全不會。我跟你說，你們真的試試看，因為我本身呢對藥膳類比较還好，可是它的湯很厚，可是很圓潤，很好喝哎，又皺眉頭了。口感跟人生一樣。它的飯要充分攪拌哦，大家如果来吃的話。高雄的鴨肉其實都蠻好吃的，它其實跟嘉義的火雞肉飯有點像，每一間店的風格有點不太一樣。吃鴨肉要小心碎骨哦，大家牙齒很重要，鴨肉跟鵝肉都要很注意。旁邊放的筍絲很加分呢，很脆，好幸福。來啃一下這個腿，很好咬，不過因為它是煮湯的，所以相比之下就稍微再乾一點點。裡面還有一塊，它這樣子給的肉算蠻多的，這樣70塊又有整個鴨腿又有小塊的，然後湯頭又很好喝。剛外圍其實稍微有一點小乾，可是這邊鴨尾很嫩，而且它吸滿了那個整個當歸的香氣。我覺得它的湯冬天喝一定會超級療癒。其實我覺得它夏天喝也不會太厚重呢，可能是因為它是清的湯。吃完了猴記，我只能說再吃一次還是蠻喜歡的。然後我吃心最喜歡的是它的當歸湯，然後跟它的鴨肉飯，飯煮得好，然後鴨油的鹹香味也很剛好。我覺得要攪拌味道才會均勻，然後當歸鴨湯大家真的可以試試看。米血其實也好吃，我是比較少點米血的人，可是米血博士覺得可以。没有人理我，我看起來好寂寞。拜拜。我們現在呢到了輕軌美術館走走。高雄的天氣真的有夠好，你看這，我跟你講，魚女現在已經不魚女了，而且給大家看一下這個安奈賽推出的《玩具總動員5》角色配件，超級方便。因為現在時間差不多了，也該來補防曬了。你只要這樣子哦，嘿，一轉開，嘿，它就起來，然後你就可以開始來補防曬了。我跟大家說，防曬真的是一定要補擦，非常重要，尤其是這個天氣，紫外線很毒啊！你好毒，你好毒毒毒毒毒！你有聽過這首嗎？你有听過嗎？大家有聽過這首歌嗎？這不是梗，這真的是一首歌。你好毒，你好毒。我們現在防曬要趕快認真補起來，因為大家有感覺出來，我現在整個在發光嗎？然後這樣擦完之後，把它放回去，這樣就完成了，是不是非常方便？然後你要擦的時候，再不這樣子補防曬。我今天抓到誰呢？我這次抓到了三眼怪，就是非常的方便。然後這款除了防曬係數高之外呢，它還防水抗汗，還添加保濕成分，所以你擦起來的時候也不會覺得它非常的厚重，超級適合這個天氣。現在還有組合優惠，大家要趕快去買，我覺得超級可愛。我要去找我朋友嘍。你在看什麼？哎呦，你哪在修？它很燙哎。你頭恰爺爺。太陽真的好大，還好安耐曬防水抗汗。我現在整個流汗也變驚啊！有夠熱要修。怎麼太陽這麼大 ？Go！ 我們接下來這間呢是陳家豬肉飯，這一間其實會特別來選它，是因為它在網絡上討論度非常非常的高。因為我點了一湯一乾，它的乾的看起來也像湯的。那首先乾的我是點它的紅燒豬肉麵，但是呢，我們趕快先來喝湯的，因為它麵會泡軟。它的配置看起來有夠像拉麵的，像蔬菜麵，然後有一個很大塊的紅蘿蔔、白蘿蔔跟小白菜。哇，它豬肉塊超大哎！那你这多得哈？但我们先來喝一口湯好了，因為大家最常提到的就是它的湯頭。哇，
你喝得到大骨的鮮甜味，它一定有用蔬菜下去做，因為除了大骨香味之外，蔬菜的甜味也很重。那它尾韻有帶一點點那個紅燒會帶有的醬香，因為我剛看它顏色很清澈，我本來想說紅燒，可是它看起來很像清燉。來吃看它的麵，它這個應該是拉麵的麵條。Q 彈的，可以看它的豬肉，它豬肉感覺是沒有醃制過的，大家比較常看到切3層，或者是煮成控肉飯的形式，像這種比較輕的，一整塊的其實很少見。它整個煮到非常的軟，筋的地方啊，軟之外很嫩，因為可能它也是煮蠻久，想要燉到嫩，所以它邊邊有一些地方的肉稍微會乾一點點，可是它吃起來是沒有豬膻味的，而且還有點帶甜味。我本來在想說它吃起來應該會有點像白切肉，但是呢，它整個吸附到其實鮮甜味很夠，它的味道是不錯的，可对我個人的口味來說有點鹹。我這一塊豬肉就不會乾柴，剛剛的邊邊是稍微有點乾，可是這一塊就不會。這間很熱門，因為其實130塊，我剛以為它是大碗呢，然後它的肉又有3大塊，然後它的蔬菜又給的也很大塊，這個如果中午吃，其實會蠻療癒的耶。我們來吃看乾的，我點的是紅燒排骨麵啊，好大塊哦！這個我先吃排骨好了，因為感覺沒有地方放。它的乾的蘿蔔比較迷你，這又讓我想到之前烤餅吉切的那個樹葉嘛，還是什麼之類，中間就要剖半，然後開始用雕刻刀雕刻，哇，回憶又湧現了。看似是湯的，但其實是乾的。攪拌一下，看起來就有乾麵的感覺了。小白菜藏在這。它的那個蒜味啊，不太像生蒜的味道，比較像蒜酥的那種香氣，像拳頭。它肉其實一拨就可以下來了，你看。很像2碗面，面量很高。吃完这家陈家豬肉麵，整體而言比較不是我個人的口味，因為對我來說鹹度稍微高了一點點。不過因為它在網絡上評價很高，而且陸陸續續都很多人進來，然後它櫃檯也很多大單，所以就代表其實很多當地人很喜歡。所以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可以來試試看。下一間，來，我們現在來到純發，據說它的蔥麵包很厲害。這間是自強一路的純發，來試試。才50塊耶，紅豆奶油，這個是我晚上在飯店要吃的，不是等一下拍的。我們今天是蔥麵包哦。有什麼推薦的嗎？奶酥。奶酥好哦。啊，奶油卷。我再次強調，這不是等一下要拍的。來哦，我們現在買完純發，然後我聽說蔥麵包很厲害，所以呢，我就要不要也吃看？因為純發它有不同的門市，然後自強一路的是我朋友推薦我說要買的話，就買這間試試看。台中有名的2間我都吃過了，現在就來會會高雄的這間唄。噔噔噔噔，哇，它的油感算蠻重的，所以哦，它要再烤過。蠻香的，它的麵包體非常的鬆軟，然後上面的蔥麵包它咬下去鹹香非常的夠味，但是呢它油感其實算比較重的那一種，底部啊你都已經看得出來它就是油油亮亮的感覺。我跟你講，這種類型一定要烤過，因為油嘛，所以烤過之後下面就會變成酥酥脆脆的。它現在沒有烤過，其實就已經蠻好吃的了，所以它烤過之後應該更不得了，真的蠻油的。你看這下面，可是它沒有油耗感，就是蠻新鮮的，因為它是每天現做的。而我覺得它對我來說有一個加分的地方，這個的鹹甜味剛剛好，買10個買對了。有人会在麵包店買900多塊嗎？會，我。澱粉萬歲。我來吃吃看它這個他們的雪白小點心。之所以會買這個，是因為店員跟我說，你有吃過我們家的雪白嗎？我們家雪白很好吃，很有名哦。啊，這樣子講要吃。而且它包裝看起來非常的古早味，它叫雪白，然後正統名稱叫牛粒，有些人會叫它台式馬卡龍。
太大口了。以為上個，你吃吃看，這算好吃的牛粒。因為我們企劃說他吃不懂，你試試看這顆，這顆是好吃的，蠻好吃的，是不是蠻好吃的？我跟你講，牛粒好吃跟不好吃差很多，外面有點酥酥的，裡面鬆軟鬆軟，很像蛋糕，然後配上裡面的奶油剛剛好，你會覺得這兩個搭在一起有一種最純粹的美味，然後又不會乾，因為我覺得很多牛粒就是很乾。我覺得你應該咬一半慢慢吃。我剛自己在那邊塞一大口，我跟你講說，我們來試試看他剛剛說不錯的奶酥，他其實還有推了我一個羅宋金糕這行李呢。來哦，這個他也蠻推的奶酥哦，它是葡萄奶酥，吃起來的這個延展性蠻好的。奶酥的味道很濃郁，但是不會油膩，介於有點像奶粉又不是很像奶粉之間，有點像奶粉的奶酥對我來說是加分的。我覺得好像長頸鹿，我覺得它的奶酥麵包外面的這個很加分，酥酥脆脆的。好，吃完了纯发，我整體吃下來，我最喜歡它的雪白，然後我覺得葱麵包也不錯，不過我會想要帶回台北繼續烤它，我覺得烤完之後味道應該會更讚。接下來我們前進我們的下一間，要來去吃北糖粿，就在前面。北糖粿，2點半開，馬上來。走錯地方了，北糖粿應該在這。哎呀，不虧！可是他今天沒有寫公休啊！啊，這裡怎麼？這有2個雕像。晴天霹靂哦！這其實是我這一趟來高雄最期待的，因為我目前還沒有吃過，我會覺得哇哦的北糖粿。我本來想說白天曬完太陽，我要排自強夜市，結果南豐滷肉飯今天也突然公休，明明上周我看他們就有開呀。我要一個金桔冰豆花內用。好，一個吗？哎呦，我們吃不到北糖粿，為什麼公休？吃不到北糖粿，所以我們來吃吳家的金桔豆花。他們說這個金桔一定要把它壓，把它那個金桔的汁給壓出來。它的豆花超級軟嫩的，因為它金桔是那種糖米的，所以你吃的時候，它那個酸甜感就會炸開，很好吃哎！哇，非常的解熱哎！它豆花有一點點那種焦焦的味道，然後我個人其實很喜歡那個味道，不過我覺得看人，因為有些人不喜歡有焦香的豆花，我個人是喜歡。哎，你喜歡有焦香的味道嗎？喜歡。那但是喜歡有還是沒有呢？你看還好有外帶。值得。我覺得吃到這間北糖粿沒吃到好像沒關係，也不行啊。我本來很想吃它，可是你知道現在吹着風來，然後吃這個酸酸甜甜又很軟嫩的豆花，就會覺得心情蠻好的。而且我現在看出去的風景很好，對面呢是賣中藥行的，然後斜對面又有一間廟，就會覺得自己好像在一個度假的氛圍。這個金桔可以把它吃掉。推薦大家來可以吃這間，但我覺得我下次來高雄一定要解鎖到北糖粿啊，好可惜哦。原本晚上還有想要拍其他的店，結果呢也是突然公休。我跟你說，我這個魚女今天都遇到大太陽，我想說她可能另外一個運氣是移到店休這件事情，怎麼辦呢？吃完了，然後今天一整天高雄下來，不知道大家看完最想要吃哪一間？然后我最喜歡的是第一間、第二間，然後麵包跟這間，我覺得就是看個人口味，因為其實我這次找的每一間店它都非常的熱門，除了那個火雞我吃過，其他都是我第一次吃，然後網絡上討論度也都非常的高，所以我覺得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試試看。如果大家有推薦的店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說，因為我一定要來解鎖北糖粿。那今天影片就到這，非常感謝大家看我的影片。今天一整天曬下來，我真的是大曬特曬哎。整個是不是還是白白亮亮的？大家記得現在有組合優惠哦，推推，拜拜。你要不要擦一下？你沒有穿衣服呢，要不要擦一下？你要讀書是不是？那我就不打擾你了，你好好讀，加油啊！不好意思，打你，你不要打擾人家。